生要穿泳装的。大家都要穿，男的都要。看你女朋友穿的是连身的。没有，我自己穿，我自己去。哦，他还没有走。对。那泳装是连身的还是？嗯哼，哦，连胜，啊，连胜，什么事？我忘记了。他们给队友啊，哇！哎，那个咬人一定死的，糟糕，飞人。